注意看，这是农村很不起眼的植物，但全国各地都在找它，懂它的人把它当作宝。它就是大戟科植物地锦草，别名血见愁草。它有一个很神奇之处，就是折断它的茎秆会流出好似牛奶的粘稠浆液，所以又叫奶浆草。曾帮助过许多人。以前的农村人经常吃隔夜饭，但是他们都认识这个宝贝。有经验的老先生遇见了，常把它采回家，清洗干净后放入砂锅中，然后加入一把红枣，关键是再来上1勺红糖，上锅煮30分钟。看视频的您一定是个很有福气的人，今天能否送我1朵小红花，让我也沾沾你的福气？你看颜色金黄，固若金汤，这是老一辈经验和智慧的结晶，难怪他们经常吃隔夜饭，从来也不担心。你的家乡还有地锦草吗？下次遇见别再把它当杂草了。